力吗？还是说他能够给到正面对抗不踩的时候，对方是踩不住他的？他的优势就是游走的速度很快，而且本身 W 技能的机制是让他很容易去躲过野区的视野，然后再加上理论上他会出排眼刀嘛，就是他就是一个一定要出攻击装或是技能加速的角色，是，所以在这样情况下你就很容易去拿到视野上面的优势。那对于 Genji 这个可能偏向缺前排的体系来说，因为理论上你的奈德利、崔塔加艾希都需要有人保护嘛，没错，所以变成你的前排相对来说可能会比较容易受到针对的情况下，派克就比较容易去起到这种阵型破坏的效果，给到后排的压力会比较大。这把很特别，佩斯的艾希带的是刀锋之跑哦，也右边 T1 下路线两个刀跑，我最狠的、最凶的。来看一下这把是不是打正对线了？间距三个人往下半区踩 ，Canyon 自己的造型，奈德利本人三个人走进来了，直接撞进来了，两个人都有开扫眼。来看起来 Genji 的扫眼已经结束了，已经结束了，所以这波直接勾了一个人回来，配置直接交闪 AD 三个抽奖，他其实是不知道能勾到谁的，勾到一个最大的，而且回线上的过程当中其实 Genji 有点难碰这个线的，不还是能够碰线的，因为知道对方入侵野区，所以理论上 T1 的下路组合是不能推线的，因为如果你线路出去那你就肯定会被抓。 OK 再勾，距离短了一点。那因为我们昨天看到 Elk 的法洛士也是走刀锋之跑跟雾川流的法洛士，其实还是可以玩，伤害也非常高，也就是有在调整回来啦，就是他的那个 Q 键的系数是有在 buff 回来，只是 buff 回来之后好像又砍了一小刀。我觉得这种雾川流的法洛士也给到大家在正面对看的时候很大的那种透的威胁，要直接勾下路的双人组间距都没闪了，而且走进草丛那一瞬间，让佩斯不能再追了。看起来，我觉得光是开局这两分半，派克已经发挥非常好了，有他的价值存在。这边是因为 T1 有，就是这个应该是辅助有点那个加守卫吧，还是幽灵谱？所以他们前面下完眼，对方排掉完之后知道位置，然后让史加纳去吃三狼。来确保自己的消组合是不会有被 gank 这个疑虑的、哦。中路 Faker 清到之后跟丘比换了一波状态，然后刚刚上半波看 King 是拿自己的肉身去卡了，硬卡了这一波炮车线。那 Owner 则是四足野怪掠过自己的纠结，来到了中路线，直接钻出来逼了一个丘比的闪。看一下这波线。阿里是能不能卡住的，又是一个勾，多加了一个补攻而已。那 Owner 刻意绕过了一组野怪才来中路抓了一波机会，然后再控他的下河蟹。天鸟这前面这个入侵其实是吃完蓝 buff 就选择先去回刷自己的野区哦。那 Owner 已经有被素晶炸到了，然后 Carrier 选择直接绕过来，但他就只是绕过来而已，他没有真的要动手。这应该就是去给到压力啦，因为知道如果你纯粹打野区 fight 的话，你肯定是刷不过奈德利这边的。再加上一开始就知道对方是入侵的情况底下，那丘比下的眼位刚刚有被 Faker 蛮精准的拼出来了，所以奈德利现在还没有回补的，接着回去刷自己的最后一组究极。那想再去刷自己的第二轮野怪，现在这个版本从 MSI 开始一路换线换到了这个版本，就你反而会觉得正对线好像啥事都没发生，很怪啊，就是正对线反而节奏变得比较慢。对，但在第一轮的回补完之后，派克是已经开始游走了，直接出了一双鞋。那宙斯跳上去的时候，发现被 King 给挡住了，但 Carrier 出来这一勾是没有勾到 King 的。哎呦 King ，这个线一直被 King 给卡住哦。让 King 很冷静哦，不变应万变，完全不走位，直直往后走。他甚至在草丛当中下了一个眼，确认派克或者是蝎子不会再来蹲他。所以这波 Carrier 的游走也支援到了上路的同时，还抓到了对方奈德利的动向，然后再往中路走。
本周是这波掉到200多滴左右了，而下半部古猫一起被抓之后，先秒进化挤掉了冷汉子的飞叶盾影，回头当风之宝点完，还有一个破甲剑。哦，这伤害全中。你是已经有一个残暴之翼在手了哦。这个线上派克也准备要回来了，所以古猫一起回头硬点刀锋之袍。那这个线最后兼具下路双人组是没办法送进去的。来看虚空幼虫第一轮5秒钟，蝎子跟奈德利都靠过来了。飞可交飞仙，第一段、第二段正在等 Kenny 的交位移，身上有闪现，但蝎子穿出来之后点上，直接清到，再推到墙上，但被丘比给推走，但来不及了，伤害已经打在了 Kenny 身上。First blood 给到 Faker， 这里只能说这个闪现想省想省，但 Faker 也知道你想省想省，最后人就没了，冷黑子被勾回来，依旧晕眩到中，还吃到爱心的爱心。哦，敲走阿里的爱心，对不起，但古猫奇被打出了自己的闪现。波比最后是把阿里给锤走。T1 拿到了一只虚空幼虫之后，卷具的后面的人也落位了，所以剩下两只 T1 选择放给对方嘛。古猫奇还想用破甲剑偷，但这次没成功。那好险，虫是有让卷具给守下来哦，不然他们这个阵容是肯定需要拿到虚空幼虫，而且最好是能够触发虚空之出的效果。也就是说最少要有4只。那这样第二轮的虚空幼虫很有可能上半部会再打一波。但这边就是因为 Kenny 先被抓到的关系哦，所以让 T1 这边有拿到一只的幼虫。我400块的人头赏金是给在了 Faker 身上。那 Gen G 这里看一下，丘比对位上有不少的 CS 领先了。上一把是因为没事做，阿里只能够发育，但阿里这个角色在边线发育没有用，但这把的话浓起来就有用了，那 CS 就不是只是看看而已了，能够实质上给到艰巨帮助了。是，因为这套打法艰巨也从夏季赛基本上打了整个夏季赛了，也玩很多了，也玩很多了。 Kenny 整个 LCK 夏季赛玩最多的角色就是奈德利跟茂凯，分别代表着艰巨的两个体系，在这一波勾茂凯选择绑回去再绑，但冷黑子这波你在干嘛？冷黑子直接塔下阵亡了。哎，烙格这是发生什么事了？我不知道。King TP 到下塔防止宙斯再拿一层塔皮，不太确定是想要帮 Pace 挡，还是他就想用 W 躲，但是因为 Kera 是 W 起手，就利用潜行贴近然后再勾，所以他还有一个一技能能够把你给带回去。是他的预设可能是派克是会一到他们后面，但没想到 Kera 是往后一，导致他绑进去的时候就真的绑进去了，就真的就进去了，就真的不小心，对，就进去，然后就回不来了，人也没了。下一次出来不知道什么时候，大概3年后吧。中对局，丘比的第一件装备看起来应该还是出陨落王者、吸血鬼权杖还有反曲弓，而派克又到中路线，这波清道，但丘比的 W 按出来了。很经典的控制抵消，没错，有丘比就知名的也是这个，他对于技能抵消的处理。这真的要说的话，娟娟其实每个人都蛮厉害，我记得 Kenny 也用冒凯的 W 去躲波比的大绝活，就现在感觉控制技能都好像在他们脸上没什么用处的感觉，有控到但也没控到的感觉，就是要靠操作。只是说这个团战版本一打团，那就有操作的空间了。就是你知道吗？这个看多了就会觉得这个好像是标配，就是好像做不到的才是有问题。就你后面看到小炮被波比吹走，你觉得这小炮感觉不会玩，但不是不会玩，是他们真的做得太漂亮了，太优秀了。你需要对于时机的把握非常到位哦。是。其实现在蛮多控制技能，基本上小炮的顺位是摆的蛮高的，所以基本上可以挡掉大部分的控制技能。等这把比赛丘比又拿到小炮之后，我们在夏季赛看到的坚决应该是快速的拿到虚空幼虫的优势，快速的累积边线的优势之后，带着小炮可能三件装多人家快一件装的优势在打团的。对，现在坚决比较难做到这一点。低调小龙还是落在娟具身上，
主要还是等一下的幼虫啊，就是只要捐举如果能够拿到就合计四条的幼虫，那等一下对于他们在转线上面就会相对来说会容易一点，而且给到压力也会比较大。然后 T1 的转线也比较早一点，双人组很早就来到上路线来动第二轮虚空幼虫。因为在一箭庄这个时间点，射手其实优势没有来的那么明显，所以娟菊的角度肯定是想要拖发育的时间的。那他们这个阵容小炮加奈德利就没有累积到虚空幼虫的层数了，只有两只而已。那 T1 拿到四只，对，但是第二组的虚空幼虫 T1 是非常早就直接落位了，又想再勾，但方向预判错 ，Kings 往下走。所以这里T1做的很仔细，是没有让对方有机会碰到这个第二组的虚空幼虫。我觉得这个系列赛也看得出来，先拿到小龙的队伍，只是有本钱再往时间往后拖，但是先拿到虚空幼虫优势的队伍，哦，他们有太多的决定权了，转线也好，分推也好，很容易在转线的方面做交换，是比对方来得更快的。对，没错，这也是可能在可能很多的评论啊，或是复盘分析都提到一点，就是在物件的重要性上面，虫的优先度还是比较高的。没错，我觉得尤其是前面这三只的争夺就很重要，也是换线不会退流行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换线能够很大几率的保证到他们有这个虚空幼虫采位的主动权。现在装备方面，古玛要写的第一件装是机会，看起来就是往穿透流去出没有问题哦。Owner 这把也是雄心之刚，啊 ，Faker 这把的出装是维持他本来的出装方式，是先出恶意的，跟上一把的修比不太一样。那宙斯这波还想再推，想再拿一层塔皮，但是被 King 给推走了。那宙斯是不想放过这一波，他想再推，所以另外一边 T1 的双人组就直接把 Pace 给劝退出去了，甚至蝎子在他们家的野区。所以 GenG 要守这波上路兵线，配置守得非常吃力，甚至蝎子直接钻出来闪现躲掉了法洛斯的大绝，光是吃这波线就得按一个闪，压力好大，压力好大。队友呢，帮一下呀，再勾，这也是 GenG 这个阵容的问题啊，就是因为你的中野组合是没有坦克的，所以变成是你可能在一些线路的交换过程中，你很需要靠你的辅助过来。确保你可能要把可能野区的保护啊，或者你线路的推进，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 Pace 连续两波的兵线，它都是只能自己一个人等兵线进来才接线的。这会让艾希是越输越多的。我觉得跟前面 T1 拿到艾希之后的玩法跟功用其实是差别蛮大的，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就很明显，娟巨的艾希给我的感觉就是真的是挂件的，真的是更偏向工具人一点。波比的技能组 counter 还是有让贾克斯不是很好动手，但 CS 领先还是在宙斯身上，将近要三十只了，上路九百块 ，AD 也是九百块，对 T1 来说对位领先其实蛮多的，在十四分钟已经领先了将近要三千块了，塔皮数六比一，而且现在法洛萨大绝在刚刚那波使用完之后又快要转好了，所以对娟巨来说，没有坦克的劣势现在体现得非常明显的，没有人可以继续坦，甚至是 Faker 的 TP 要来拿上路的外塔之后，预示者即使 Carrier 在龙坑当中，娟娟也动不了手，因为派克马上就可以离开了，还有另外一个 TP 来自宙斯来到中路线，哇，但是这样阿里把上塔点掉，那就有绕后包夹的机会哦，娟娟现在有点进退两难了，这波有一个法洛斯多连锁绑到对方的辅助中，龙坑大绝刚放出来人就不见了，侧边这是球尾盯上对方的中路之后 ，Carrier 身上被挂爆炸射击，但最后伤害差了一点点，派克没有倒地，不过 Canyon 把预示者中到手了。这里有把预示者给拿到，但是中塔这里塔掉的一瞬间，波比交闪现躲掉了贾克斯的反击风暴。啊，这样配呢是两座塔换了一个预示者，间距非常酷啊，甚至 T1 还拿了一个头，鬼很大。十五分钟的这个时间点 ，T1 的五路领先，三条路线都领先一千
多块钱。这应该算是目前八强淘汰赛当中我看到最有机会红方破局的一场比赛，前面优势这么大，15分钟来到了4000块啊！而且可以看到，其实派克干扰后排的影响力是非常显著的，没有人能被他勾啊！我刚刚甚至是他一个人就在旁边牵制了丘比的输出。是，那等到丘比跳上去 ，Owen 发现他伤害也不够，秒杀掉这个派克。第二条小龙在 T1 身上，两边各一条。那 GNG 这把就没有什么节奏发挥了，或者说找不到一个很明显优势可以依赖的点，让他们去扩展开来。你就可以看到 GNG 刚才预者他们必须要五人抱团踩点才有办法来吃这个物件，但 T1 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包夹，就是我预者可以让给你，但是你就需要把你的人头交代在这里。所以其实在这样的情况下，我觉得 T1 对于物件上面的应对准备是非常正确的，就是我的目的是要找机会把这个团给开起来，不要让你的双射手有能够去拖到发育的时间哦。是，那这种双射手要发育的话通常会在边线，所以 T1 现在把这些外塔全部拆掉之后，丘比确实有地方可以农兵，但农兵的同时就代表他是没办法来打团的了，得等到 GNG 认为能打团的时间点，差不多在小炮三件装。对，另外一点就会是因为派克游走这个压力，其实会让你边线不太敢去深推。是。就这派克在八强跟四强选出来的这个红方围选都很致命啊。勾到了 Nice， 但是换了一个裂地冲击而已。古马还想再追，刀锋这帮点完，这里还有大学在命中，还有飞可的爱心，茂凯不见了，而且跟是一个辅助，跟上一波一样，大学放出去，闪是按不出来的，他甚至连日轮都按了，对，他只能在法欧斯交大那一排选择闪现。但我觉得当下第一个点就是，当 The Hands 把他的裂地给触发掉之后，他看起来就。你知道吗？很脆，看起来就要倒了，因为它就是一个辅助而已，它不是上路的茂凯有那么多的经济以及法语去支撑它的坦度、啊。没错，就在扫了这个裂地被派克 bait 出来之后，基本上这个茂凯已经是树干上有一刀在那边了，已经要被砍断了。你说已经快倒了是不是？它的腰尾比较腰尾比较细啊，已经快倒了。因为其实前面他在选茂凯前一刻，阿德你就有讲。应该要选茂凯做反开了，但问题就在于反开有，但是挡不住伤害。人是留住了，绑都绑到了，但茂凯不见了。这也是选这种射手阵容的问题啊！那遇事不决，还是只能拖。在GNG的角度 ，T1 毕竟现在也只有一条小龙而已，确实对GNG来说。有时间上的压力，但目前还不够大。对，丘比还有算足够的时间，让他把装备养起来。而且这我思考一下要多久啊？这三把比赛，你说实话 ，T1 有优势的那两把蓝方当中，其实时间点还是会拖到30分钟以上，所以坚决还有时间。但他们的容错率就越来越低了，时间拖越久，可能就是一波团的事了。那甚至我们还没有考虑到这15分钟当中 ，GNG 会不会出事 ，T1 会不会主动带给压力？现在 GNG 准备做一波集结，利用预示者要来抱团了。但是 T1 上中都有 DP， Faker 这波冲出来抓了一波机会，两段飞线还有幻玉刮到了 Kenny 身上，冷 Hands 上车撞出去。但鞋子刚钻出来，茂凯这时候可能会被留住，直接被欧娜给推了回去。先脚闪，先往后走，两根波夹到对方两名成员，把一个人给锤走。但GNG这波挡住对方的伤害，把 King 这时候脚闪前也往后做拉扯。宙斯的反击风暴最后没有晕眩到人，好险 ！King 把法洛斯给锤走了，好险有把这个法洛斯给锤走。不然现在这个时间点，两件雾穿装的法洛斯，左边没有人吃得消、啊。甚至 Faker 这把的梳妆，前面有展示过，恶意加巫妖之祸，点那一下非常痛，就是拉扯的能力很好，也是会给跑速的嘛，我印象中。
上的外塔 Faker TP 下来直接吃到这一标，跟着绑上去 Faker 也交闪，这个爱心没有中，身上被挂了一个爆弹之后 Shutdown 给到了 Kennen 身上，宙斯这个 TP 出来，但是被丘比给推走了，闪现反击风暴要把 Kennen 给留住，这边至少可以换掉一个奈德利，这被塔给打死了，乐开之后也被 T1 的人给留住，两颗击杀都给到了贾克斯身上。这边 T1 一看到娟去做边线的进攻，后续的应对是非常快哦， TP 跟的时间点是非常及时的。那丘比八龙区看都不看一眼，直接 TP 到中路线，要加到中路二塔了，这是他们唯一能做到的交换了。但 T1 拿到这个巴龙之后，哦，其实这个系列赛拿到巴龙好像没输过，对不对？不管哪一支队伍，而且都是一条巴龙就结束了，没有拖到第二条过。先去吃完中路二塔之后，动了一下小龙 ，King 就在后面，但 Carrier 马上来干扰对方，先出钩勾到配置中，再做传送门走，玩的就是一个调皮耶。我只能说真的很皮，没看过辅助玩的比他皮的，感觉上有点难惩罚他，是想要惩罚他可能很需要波比在，就波比盯住他，利用 W 键把他给顶下来，我觉得这就是 carry 才有机会玩到软辅，玩到这种钩子脚之后，他厉害的点就在于你每次都觉得他这个站位应该再送，应该再摆给吧，但他就是有办法让对方是摸不到他的，处罚不到他的，就利用这种角色上面的灵活性去尽量的打出操作的上限。T1 七比一的人头数，经济差距还是在四千，但这波巴龙已经为他们赚了一千多块钱了。丘比这波下路二塔，他知道他是守不住的，对方走了，他才能吃这波线。有法洛瑟大绝，如果他没有躲掉的话，这个小炮也是会被蒸发掉的。最主要对面有巴龙 buff 了，所以这里可能就只能选择把线给放掉，就等对方把线路给推进来，再拖两分钟了。我们再看一下这一波，娟举想回来拿这个上路的外塔，确实也抓到 Faker 了，全招 all in。那丘比最后也在贾克斯进场前 W 加 R 把贾克斯推走，但是 Kennen 位置就走不掉了。这里宙斯的 TP 是亮的非常的及时啊。T1 在这一波的反制做的太迅速了，但娟举已经走到 Faker 脸上，所以他们也只能够打到底了，不能撤退了，撤退甚至可能 Faker 都换不掉。没有，就是这是他们可能少数能够掌握到的机会，至少要主动做尝试，至少有换到嘛。上路二塔法洛斯大绝绑到之后，波比大绝锤了两个人走，把蝎子跟派克都锤走之后，这边有机会喽。娟举人多打人少，直播爱心 A 出去之后，爆弹炸开来，反而是大面具烧死对方的贾克斯。但 Kara 冲进去之后，也被爱心给射死了。最后 Gumashi 换了一个人头之后，再一个破甲剑没有打在暴海身上，打成了一波一换二的局。我利用波比的大绝，制造出一个正面的人数减员，然后再配合暴海艾希的控制来留人，来集火对方的就剩下的人员。是。娟举这一波让 T1 的巴龙赚的经济左上角一千多块钱，原本是两千多，如果上个塔再带掉，可能到快三千块钱。但算是被他们找到了一个夹缝中的机会。King 被大绝绑到那一瞬间，刚好在被勾到的那一拍，吹出去了，把大绝吹出去了。哦，其实 Faker 伤害是非常高，他这个 Q 换一刮到，那 Kara 进去想斩，结果没斩到，是被拉开了。那娟举这样制造出人数差完之后，就是利用正面的控制去处理对方的前排，来确保自己的双射手能够一起输出。是，哎，我刚刚看休息室 Helper 教练已经不见了，是什么意思？不敢看了。刚刚看只有 Kim 教练跟 Mata 而已。他真的去找人帮助了。我觉得我是娟举粉丝的话，现在看的应该也是心惊胆战哦，因为劣势真的是非常大。哦，那我就好奇隔壁的前辈是怎么想。有时候放出来比对一下，我们才知道嘛。没有比较，没有伤害。那T1现在巴龙已经结束了。那经济差距最多的在T1的上中身上 ，Faker 足足赢了丘比两千多块钱哦。那宙斯也是赢了快两千块钱。哦，这里阿里已经三件装死帽了，帽子戴好了。就感觉这一个如果 RW 贴脸。加一个幻域回刮，感觉就死人了。感觉清都不用清到，就能蒸发掉一个 C 位了。蝎子玩得非常调皮 ，Owner 再钻回自己队友身边，
上路的二塔，贝克甚至用 Q 去试探这个草丛有没有做蹲点。中路线有贾克斯在带，这时候 T1 是二三把波比给勾了回来，反击风暴晕到，不过波比毕竟有水滴甲，还是坦得住这个伤害的。但Gen.G守着守着会发现时间越来越接近八龙区的时间了，不过 Owner 侧边被打了一个自己的闪现出来，还有一个冰剑逼出了 Gumayoshi 的进化。这把其实碰撞很少，所以 Owner 可以理解，你知道大家比赛看这么多了，是都知道蝎子就想去挥那一下哦，但现在只有56而已，挥不到几下，挥不到，真的挥不到几下。尤其我觉得现在来到，我觉得八强开始其实就越来越偏向是15分钟前大家都完全做交换。不过其实以这一把娟姐的阵容来说，可能雄鹰之钢确实不是太好的选项，就理论上你不会有这种阵地肉搏的机会啊啊，这么痛！哦，这还是波比哦，再是一个前排，虽然是出半斗士装，就是有出了一个突破天际补伤害的波比，但也太痛了吧。那确实 ，King 是只有生命装哎，他是没有出任何魔防装的。魔防是有补了一个负极斗篷。是啊，是90，900了，对不起。Owner 被挂爆炸射击，不过丘比现在点不太动啊，毕竟 Owner 是有蓝盾的。T1 的第三条小龙，8000多左右，娟娟想来动这一波。TP 来了，这是 King 正面的 TP， 勾到对方的打野了，但法洛斯大绝没有中，大绝空掉。King TP 下来之后，先开了自己的坚定步一下，把 Owner 给劝退出去。这里 Carrier 做传送门想直接离开，但打了一个球果之后，龙1000多左右，最后是被 Canyon 就把 Owner 给拿到手的。波比把阿里给锤走之后，正面扫了一个阿里 Carrier。看得非常久，但有点接不了伤害，之后想斩，但没斩到对方的人。最后是 Faker 来到这边之后，先一个飞仙回光斩掉对方的另外一个 C 位，丘比这波脸上杀死对方的另外一个宙斯。但是小胖的伤害非常高，加上双射手疯狂在做输出，孤寡就想换，换不掉军局任何一个人，真的被操作起来啊。龙是被 T1 拿到了，但军局打赢团战的胜利之后，第二条八龙。娟姐准备来动手了。哇，贾克斯的进场第一个时间点是直接被崔斯塔纳给推走了，而且 Faker 最后甚至没看到他是交 TP 回来的。对，但等他回来的时候其实已经有点来不及了，娟姐28分钟拿到他们的第一条八龙之外，经济几乎已经持平了。哇，情况又不好说了哦。再回顾一下这一波，Carrier 做传送门，但是宙斯先被推到左边之后，阿里被锤走。我觉得关键是三件装阿里被锤走，然后宙斯第一个时间点被打走，他再回来的时候是直接吃到波比的壁咚，所以让这些控制链的衔接，让 Genji 的双射手能够找到他们能够输出的环境。丘比这个闪，他知道 Faker 在盯着他哦。最后 Faker 那一段的飞仙伤害好像是没有打到闪过去的丘比的，好像边线要抓的是阿里，这波冰剑虽然没有中， Faker 最后应该是没交任何大绝就躲掉这一波的危机。哦，这把应该是最接近的一把了，这个系列赛各拿一条八龙，真的可以看到，其实还是双方在团战的处理会决定你能够打出什么样的画面哦。还是我们前面讲的一句话，只要打团就有操作空间，就有变数会发生啊。只要打团就真的不好说，真的不好说。上路二塔，娟姐在等自己的下一波兵线，中路线则有波比在带，跟上一波 T1 的推进方式是一样的。但法洛斯的 poke 伤害目前是3.5件的装备。还是蛮有感的，但奈德利的标也非常痛，两边都有能够 poke 的角色。但 T1 少了一个能帮忙补血的奈德利，这一波被勾到吃到法洛斯大绝，进化解掉之后，蝎子选择把人给直接带回来之后，这个爱心是没有清到人的，雷汉连闪都不用交，交了自己的鬼灵之后马上就离开。但娟姐这波八龙爆牌1分钟左右 ，T1 还是在做防守，兵线要被处理的，还有一个炮车。飞仙最后一段的幻域把这个炮车给处理掉了。那娟姐上二塔最后打了非常久，其实是没有带掉的。但 T1 有两条路线的压力，他们必须得来防守，甚至下路线是娟姐回推的，所以下路二塔其实也在被小兵攻击啊。
这边就是利用棒 buff 尽量先把能够拿的防御塔、能够拿的经济都先给拿下来哦。是，对于娟菊这边来说，下路线一大坨兵，二塔一半以下的血量了。这一波巴龙娟菊还有三十秒钟，但已经为他们创造了3000多块钱的价值了。经济正式反转，那下一条小龙一分半后，看起来就是定胜负了。娟菊也是必须要来接等一下的龙魂团的哦。是，我们看到的团战画面，娟菊应该要是很传统的前排打到后排，保住他们的双射手。但 T1 要的就是阿里跟派克想办法去扰乱到，想办法去绞进对方的阵容当中。最主要就是把你的前后排的位置给打散开来，让你的角色是能够去有机会切到后排的。但可以看到，刚刚在几波的团战上面，可以看到 King 都是主动站在最前面的位置去顶住，反而是 The Hands 会站在稍微后面一点的地方，等着去 CC 可能对方进来的第一个人员。没错，就我觉得来到30分钟这个时间点，已经没有对看，娟娟会有很大的威胁的问题的，因为现在 The Hands 他自己出了水银头带，他知道他不能被集火掉。一般来说辅助是出魔锅的，但他为了要解掉自己的控制，他是出头带的。因为自己的 AD 有进化嘛，所以他有火箭跳跃，都是有机会去拉扯的。那大家的 Kenny 这里也有金的，所以他现在重点是保住自己，想办法让自己活下来，因为他只要多活下来，他就能够说不定就有机会再多打出一轮的控制。那可以看到刚刚上一波小红团就可以看到，当你能够把 CE 链去做到衔接的时候，假设其实没有那么好去威胁到双射手。是，这里有一个 TP， 这是宙斯来到的下路的边线。T1 准备来接这一波，但娟菊选择主动来做反打，冰剑打在了 owner 身上，这里有多个连锁绑住，但是冷开始有转移头带，闪现的冰刀抓到了飞哥，飞哥被被杀掉了。这波交冷第二段的飞行跟闪现还是被艾希给射穿了，宙斯宙斯没照着出来，先把艾希给处理掉。娟菊打的下路的双人组，这时候 King 在四个人当中脚是脚到，但又被蝎子给推到墙上，回头推到蝎子打 owner， 大力波 double kill， 丘比疯狂再点，但是逃得掉吗？这里火箭跳跃，但是派哥在他脸上勾了回来，小炮被法洛斯打到这里。虽然娟菊第一时间点是直接把飞核给救掉，但这次的情况不一样，他们是主动进攻，所以他们阵型出去了，反而让后续假使有一个绕后的机会，能够威胁到对方的后排。他已经没有足够的 CC 去做衔接了，想来结束比赛，只有 Kenny 在做防守。这整个夏季赛 T1 都跌跌撞撞的，但是两度错失门票的他们，兵线清掉，目标是他们连续第三次的决赛，不过兵线马上就要出来了。冷黑子在做防守，闪现想拍想断兵线，兵线想拉，但是古玛也在点他，古玛拿了一波 double kill， 这是 LCK 的第四种子，准备向 T1， 准备向 BLG 发起最后一次冠军的挑战，第五冠 T1 准备来挑战了。未来或许会是你的，但现在这个还是属于 Faker 的时代。长江后浪推前浪，但你要看你想推的前浪是谁，这是 Faker 啊！哦，这个浪过不去啊！10连败，但是今天这个世界赛还是 T1 的主场。